动办吗？有啊，小雨啊，十六分钟差不多就没有再卖这个。好，对啊。你昨天好吗？昨天还不错、啊。是。54张。好多。我用时间换的。我昨天超长，早上10点到下午4点，7张。没有说是啊，中餐那个餐旗这边冲的，中餐餐旗我中了一个巴拉单，中那个什么台北车站取餐6.3公里，靠，6.3也太长了吧，我昨天弄到最长是5公里，六点三，我从要从台北车站到复兴南跟和平的交接，我就说6.3公里不用换人吗？因为我太远了，没有，有时候是那个导航它那个路线乱绕变成。你自己想啊，我要从台北车站到复兴南啊，复兴南接和平啊，对啊，6点多。我回报啊，回报之后他说还是要取，我说好，没问题啊，我光是取到送3点多。对，36。然后我就这样子送。12点的餐期我就弄了那一张，就弄那一单。嗯，这是虚的吗？嗯，拿什么？馄饨汤。馄饨汤应该不会很久了。不会很久啊，但是我骑过去也要时间。算20分钟啊。一堆红绿灯，又骑不快，而且昨天中午又要下雨。我就想说算了，反正昨天我已经放弃一切了。我昨天晚上那个好不好？怎样？我跟拉来拉去，从山东开2公里，连续跑了7、8单。至少有啊。最长一单还是5公里，从家乐福买了两袋吗？大家都放弃，应该是从那个东京家乐福送的，那个叫做热烈街哦。敦南再过去，快离那个二兵有点近了。嗯，对啊。对啊，那5公里靠车。我昨天当时，昨天晚上塞车，然后又下雨。不知道，最近就衰啊。你跑几个小时啊？一天？我说早上6点到晚上11点。尼莫。我这个月有在冲1200单，我12月初我要休半个月。给他吹完，我已经快暴毙了。哦，你那样太拼了。我只是想挑战我自己的极限。我平常一个月大概1200、1300，就是大概休个4、5天这样很舒服。可是真的没有休假，真的差很多。那疲劳度真的差。疲劳过度啊。那每天，我现在随时趴着马上可以睡觉。我前一阵子也是啊，前一阵我保持12个小时，天天吧。然后这样子，有时候还没休假，然后一阵子就觉得不行。嗯，没有，因为你假如说单还有我就算，可是单有时候不行。对。嗯。没单就早就要睡觉。真的。我知道，希望啊，所以我在这边等一下准备上线啊。对啊。嗯。真的，我昨天那7、8单连续飞来飞去，之后大概3、5单就是那个超短距离，真的爽。我觉得它那个系统都会平衡你一下。对，就是让你前面爽一下，然后对后面要飞一下，再让你爽一下。拜啦拜啦。189。
我想问一下啊，它上面写139，我的189，是怎么了吗？啊，我等到晚上。我想说，不是上面不是写139？没关系，没关系。麻烦你。对，我想说，因为要比较快，因为我这个时间。
有点多。我放他们用。啊，我还想给你换钱方便。哦。我要换钱的话，500。哦，包给那个妹妹。
个景点的一个。Thank you.